我是钢管列车长老白小林，三月十九号，啊，北京双新连线呢，现在35分，首发就是南京三明站，先双新连线南京三明站，还是今天搭蓝二六，对，今天因为蓝七负跟蓝七，时间我错过，我今天要搭蓝二六。上来今天先到宋庄，啊，先到大捷运。啊，如果喜欢片那个，把它暂停，这都久太久了。我也好久没来南京上面，啊，毕竟能直达就搭直达的，对吧？南机库还把它比国外那边方便，啊，上二六第二方便。现在35分。啊，南京三明站，暂时测试啊，还好。快！啊，大月台了啊！如果你喜欢片呢，可以帮我站，就是第五道交往片，还有1分钟，赶快吃啊，吃啊，这样吧。